罗马教廷的精神权威不断的受到挑战和质疑，教皇国也随之急剧衰落。公元18世纪，突如其来的法国大革命彻底终结了罗马教廷作威作福的好日子。1791年，教皇国里半岛外的全部领地都被拿破仑率领的法军吞并了。1796年，拿破仑又率军入侵意大利，不到2年的时间，罗马城沦陷，教皇国也顺势被联合。教皇第路60被擒，但碍于天主教上帝的